真欢实哈！哎呀哎呀，大宝，大宝，大家好啊，好热啊！发热，我上医院看看怎么回事。有点热哈，这量量体温，看有没有啥毛病。啊，他3个在这屋，也住上单间了。这俩孩子长这么大了，走吧，你看俩关上吗？啊，不用关了，好像有点咳嗽啊，是咋的？啊，咳不咳嗽？走吧，领你查查体温去，看看有没有什么毛病，是不是感冒了？来，上吧，上领你去看看去，小木。哎，把门关上。好，走吧，到地方了，给他查查，应该没啥事儿。他不始终在咱那个外面吗？啊，知道你事了。啊？走吧，他有点发烧，有点热。啊。太热了。你们看看。我就说摸的有点热，那你领来看看呗。你有别的店了吗？没找着，真没找。就这样有点太差强人意了。啊？家里有吗？不对呀。可以来吗？量一下体温吧，看看多些。别蹲着，别蹲着，哎。行了。哎，我也买个这体温计呗。其实咱买一个行，对呀。就是啊，狗狗哪个有热的，咱量一下子。没量好，啊？那还行，那不算疼。你看，就这样式的。啊？多喝。啊，我一会儿上收费站吧，我买那个骨髓素去，买这玩意儿能骨髓素去吧。这窝壳吗？3条的。还有别的吗？那个小黄狗啊，有小黄狗，你要叫什么那个？小白熊。小白熊不怎么知道？黄色的，是吧？那小普通的，黄色的。还有个那耳坏那个，那稍微有点。有点咳嗽。哎呀，你这前天不是刚来晚吗？不是你给我现在说的是啊。是窝壳吗？因为我长好了这个。我也觉得有点还行。啊。咱就天气热，那路上一折腾。不是天气热，在屋里摸的时候，就是属于摸别的人是毛孩子，摸完他身上，再摸别的毛孩子，温度有点不一样。温度不一样。打过疫苗吗？打了，他打了。打几针呢？他是那个地道那回救的，都多长时间了？都半年了都。你那时候摸到身上吗？跟别的不一样。你看这个。他状态还行哈。他状态行。39度多，不算烧。今天这个天气来，每个狗的这张体温都得接近39。不是，他们也测这个，他们现在是在家能
39.7度。39.7呀。啊。39.7。也算差不多正常的。对成犬来说还可以吧啊，它有可能在你们去的时候激动、跑、跳、兴奋，是吧？体温有高一点啊，但不会高那么多，可能有点发，就屁股后面啊还有点啊。对，有点那个皮肤病。带补圈是吧，你家？他得带补圈，带着啊，要不然屁股这块好不了。哎。没事，他不咬人。啊。他可听话了，他。啊。多少钱啊你？120。啊？120。我长秤了。120有点胖了。哎，怎么让他胖点啊？给煮鸡肉吃啊？谁？他呀？啊。慢慢就好，给你定好了就好了。他太偏瘦了点，跟那两个孩子也那样。咱家今天锅肉给我吃了吗？上午了，都没到时间吗？先把点肉上我家吃。来，我操，配马斯克在这里。啊，听话，听话。最近咋样啊？给你听听啊。听话。沫儿。在基地有点咳嗽。刚才在这儿也是。我操！我在基地又发生过事件了。停。是那个果根素、麻辛丝酐。就这样。现在我给你拿那巧乐林不是拿过吗？拿过一次吗？什么巧乐林？我给你拿，看你看盒子，你看盒子就知道了。它不是勒的吧？不是。现在有点紧，他咳嗽啊，气管比较敏感，你碰气管的话就来了。啊，来了。没有。没拿过。对。啊，这个。这有，这有家老多了。吃啊，给他。这不多辛烷素吗？对。什么全乐林？有的是家里。哎，我家这最多。吃这个就行。对。就咳嗽的。对，他的话一天还配的啥吗？多辛烷素。多什么？人家有，多辛烷素加肉。来吧。他一天吃3片。24。他一天吃3片。对，一天一次，48斤。然后那果根素啥，你就就一次吃3片就完事了呗。对，一次吃3片。行。装点啥都没有问题，回来吃点药就行。是，他就是有点咳嗽呗，引起的。多咳了。有可能。不是，已经4条了吧？几条了？3条3、4条现在是吗？3条了。咳嗽那个都给他控制了，全部都隔离了。吃上，那个药是。又那个毛毛引起的。又他引起的。啊，这个住院去，他又咳嗽了。怎么又咳？那天天邻居都给一起生活，他就咳嗽，你说呢？他一咳咔的把这个小狗给拐了。回家治病嘛，回家咱给他止咳，然后咱把那个狗该隔离那个打疫苗不是买好了，打疫苗解封。打疫苗关了7、8天的。哎，你记不记得给这儿有个狗是有个小狗在这的细小，1个月了。是1个月。这一个这么大小黄鸟上我们孩子进入过了啊。小歪歪。啊。这个细小不用擦，除了它那个是能擦开了。疫苗没打完呢。他疫苗没打完也能擦开了。打1针了。今天打第2针。他2针能擦开了吧？第2针也是打1针。在隔离啊。他走吧，回家咱俩狗不能撒呢。主要是啥呢？外面其他的狗，他们没事儿。就怕外面的狗抵抗力不行的，容易那啥呗。拉了尿了，有可能感染了。那就打完疫苗的吧，别着急了。把外面的狗打完，就把他们的。
是吧？咱们就像防新冠似的，咱们就打疫苗啊，把健康的疫苗打上，就不怕了，是吧？对。啊，走吧。走吧。那你救我一次。最好是用点药。走，小木。稍微用一点没有刺激性的，不必须要在车上边跑。走吧。不是那么好听。这俩狗咋样了？这两狗。加喽，小木，没事儿，回家给你吃那药。